我问问你，从小刚才妈妈说你是先跟奶奶生活，然后又是跟姥姥生活，所以你是多久才跟母亲才回到母亲身边的？在我小的时候，我在我奶奶，在我奶奶，在我姥姥那。但是十几岁的时候，我十几岁他就开始做买卖，为了钱，根本就不在家，就是正常对母亲对孩子那种爱没有。你小时候渴望过妈妈的爱吗？不是说渴望，太渴望，根本就没有。有没有在你小时候令你印象里很深刻的一些事情给大家讲讲？就算是我就跟你讲这段故事吧。是吧，他去做买卖，我把他的那些钱全给偷走了，是吧，完了他找人雇人花钱去抓我去，完了给我一顿毒打。其实这我都不买的，我那时候我就开始说，你是注重钱，你不注重爱。在那时候我姥姥呢，在去世的时候，其实老人家那是他妈，是吧，其实你别再去做买卖，别再去成天去跑这个跑那个。他说我还有孩子，其实我老都说我在这住院就要去世了，是吧，你别再去这么的，你到以后你老的时候，你现在这么做你孩子会看的，是这么回事吧。其实作为我呢，我太明白我老说的话了。我那么做呢，其实他打完我把那些钱就像他讲的是吧，左一次右一次，我就在阻止他，你别老因为钱，你把这些母爱是吧，把做人这些全没有了，是吧。所以你故意去偷母亲的那些钱，是想让他知道钱到底是钱重要还是我重要？对呀，谁重要？我不是说这套房子从小到大我也是这么回事，那你挣钱你为了啥？你不是在找理由吧，啊，你说那些苦你埋怨完我也跟他说了，是吧，你这不掩耳盗铃，自己玩自己吗？他自己知道。对呀，我愿意呀，我自己玩自己呀，怎么的呀？罗刚，你反复的跟我们说，在你的心目当中，母亲是一个爱钱胜过爱你的人。那我可不可以再反问你一个问题？你爱不爱你的母亲？你又为你的母亲做过哪些呢？我可以这么说，我放弃了我孩子，我放弃了我老婆，因为我没得选择，因为我有这么大岁数的老妈，我对你，你能体谅到吗？好，他体谅不到，反而来说我你有病你傻，谁不为了钱呢？为了钱这什么都不能，谁笑话谁呀？他曾经说过这话，我说这算怎么回事？好，接下来我们来问问妈妈啊。